时时好心，时时好日，时时付出，时时欢喜。慈济世界与您欢喜有约。世界充满着爱和关怀，福田一方邀天下善事，心连万蕊造慈济世界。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慈肯，欢迎您再次收听由美国总会制作的慈济世界广播节目。上个星期是复活节，而这个星期紧接着是东方人传统的清明节。我们通常会以扫墓祭拜的方式来纪念我们的祖先，所以最近也有听到去 Rose Hill 的师姐们提到说，这两三个星期啊，一到 weekend， 这个 Rose Hill 可真的是用车水马龙、水泄不通来形容。在此祭里，真言法师提醒我们，孝顺不希望只是在父母亲往生后我们才来做很多的仪式，拜很多的供品。我们真的尽孝道，要在他们还在世上的时候就要做到尊敬父母如堂上活佛，才是真正的孝顺。但是现在这个社会因为少子化，对孩子们宠爱有加，现在的孝子啊，不是孝顺堂上的父母，反而是孝顺自己的孩子，想尽一切办法给他们最好的，满足他们物质上的需求，但是却少了精神上的教育。所以等孩子们长大了，不仅不知回报，有时还会伤害父母，让父母心碎。这些故事现在我们常常在报纸、网络上看到。所以在慈济的教育里，正言法师强调，我们不仅要给孩子们课业上的知识，更要给他们正确的伦理观念。所以也在多年前，志工创作了《父母恩重难报经》的手语剧，以简单易懂的戏剧方式来达到寓教于乐的效果。今天我们为大家所选的正言法师开示，就是上个周末花莲慈济教育体系里，从小学到大学，从孩童到老师，他们一起参与演出了《父母恩重难报经》手语剧演出后，上人给我们的开示，我们一起来聆听这段开示。天天啊，都有这样温馨的画面啊，啊，普遍在世间，真的是多么的美好啊！该教义的时候，我们要展现了教义明朗的方向来教义，在受到教义的那样明确的接受啦，反省啊，马上改过呢，那不知道多好啊！教义呢，是人生的希望啊，没有教义，人都是不知理，也不知理，吼、哦。唔捌理都唔捌理啦，吼、哦！所以理者理也，所以啊，懂得道理的人，他一定呢是有人伦礼貌，这都是人所接受到的教义啊，展现出来的人文展现。昨天到了静思堂，在五楼呢看到了舞台呀、啊，有那样的灯光啊，那打起来呢就好像那
雾气重重啊，啊，而且呢，老花眼呐，啊，穿透过去呢，真的是，雾中看花，实在是不很清楚。可是呢，很感动，非常的感动，因为所看到的白白的小点点哦，那小点点的它要肢体语言呐、啊，只要远远的看就会打从内心的震撼哦。还有中学的孩子哦，也是一样，看到他们的肢体合起，也是打从内心的震撼哦。还有看到了大学技术学院同学们，也都是呢大哥哥大姐姐啊，还有小弟弟小妹妹啊，这个全场呢调和得非常美好。还有呢老师、教授、校长啊，这都是一个完全教义大家庭的那样和和和谐的美啊，而且在美中呢可以看到了真。常常都说啊，是真的啊假，虽然啊那个真字啊很难看出，可是呢这样的入金藏而演绎的，那是可以体会到是真。因为呢看到校长，看到老师，他们平常就已经很忙很忙了啦，要在台上呢表达出了这样的人生舞台，而且呢能那样的入戏啊，传神啊，假如不是那一分的真啊，无法这样的表达。所以啊，人生剧场，人生戏码，那么从人生的舞台啦，走入了这样的演艺舞台，那一份虔诚表达，也看到了孩子们呐、啊，其实呢，我们在教育的孩子都很乖耶。我听慈业说了，要这个孩子呢，表达那一份叛逆啊，那样的态度哈、哦，他说怎么教都凶不起来。据说了，也花了一份很大的功夫哦，但是呢。上台啦，就有那样对父母的、哦、那样态度，这种的态度啊，不就是呢？你到哪里都可以看到啦，这样的三角六经的囡啊、哦，那样的态度啊，把整个社会生态呢浓缩在这样这一场庆恩浩年天的音乐剧里面。有的父母啊真的很辛苦，做了许许多多的苦工啊，也盼望的孩子呢长大成人，可以出人头地，怎么苦他都愿意啊。可是孩子慢慢长大了，力又很大，轻视了自己的父母苦功啊供给他的。那有的人啊家庭很好，而且呢一旁风顺啊，让他受到了最高的教育，为他成家立业的啦。可是慢慢慢慢啊，他对
自己的父母慢慢的排斥他呢，就是听着呢枕边人的话，给的一切都是要给枕边人的啦。那他瞪起来看那里跌挡的哈，那对父母呢就会这样的啊违背哈而去的啦。当父母的还是天天呢、啊、在望眼欲穿，穿透云霄啊，希望呢有他儿子的信息归来呀、啊，那邮差能不能送回他孩子的信息？啊，还是呢，摇摇头啊，照片呢、啊，里面的信封没有哎，多失望啊！孩子呢，在远方。父母还是这样盼望的孩子能归来，这不都是呢现代的父母的心吗？为了儿女能成龙成凤啊，付出再多啊，隔爱让他远离家乡都甘愿，可是呢那一念心一直盼望着挂念着啊，不知有多少父母都是这样啊，而且也看到了现在的家庭，孩子啊，读书不用功啊，记过啊，等等啊，父母都要勤跑学校，还要向老师呢赔礼说不是对啊，那但是呢，儿子呢？能听话吗？还是那样的态度对待父母啊？这种的孩子已经了，现在社会比比皆是哈、哦。老爸要嫁老母不甘哈、哦，孩子学坏啦，呼唤不回啦。这样实在是老辈嘛亲戚嘛啦，所以啊等等啦、啊、这都是叫做人生，这样的人生啊普遍在我们的社会里。昨天啦、啊、看到了花莲县长齁、哦、陪着他的父母还有他的太太来看啦 啊同时呢也有行政院内政部的常务次长、哦、林次长咸康利也都来了，因为我们这一场呢是以县政府那这个共同、哦、合办啦，所以他们很关心而来啊、他们都说好感动啊，父母恩重难报啊！现在父母还在呢，是多么有福啊！小数字大启示：韩国65岁以上的老人家自杀的人数在这10年间增加了2倍，每天平均有12位老人自杀。这几年来，南韩因为不能够忍受老年寂寞而自杀的老人家正在逐渐增多，每天平均有12位老人家自杀。南韩统计厅资料显示，南韩的独居老人从2000年的543522人增加到2010年的105万5650人，在这10年间增加了1倍。而南韩65岁以上的长者自杀的人数则从2001年的1448人上升到2011年的4406人，10年间增加了2倍之多。专家表示，孤独和疾病缠身是主要的原因。精神科专家表示，子女不来探望，老伴也先自己而去，老人家的孤独感就会加重，若还有宿疾缠身，老人的孤独感更加扩大，决心自杀的可能性也会提升。
才为大家准备的小小数字大大启示，希望提醒大家多多关怀自己的长辈们。如果尤其又是独居，一定要常常给他们打个电话，带他们出去走走。另外也提供大家一个很好的方式，就是鼓励家里的银发族多参与志工服务的工作，从付出中找到自己生命的价值，也可以认识很多同年龄的好朋友哦。另外在这里也要向大家报告一个每一年慈济年度大活动，浴佛节母亲节全球慈济日快要来了。今年美国总会地区的活动日期是5月11号星期六下午的1点到7点，在慈济圣地麦园区举行。我们在这里诚挚的邀请您带着您的家中的长辈还有全家人，大家一起来度过这个非常有意义的日子。而我们所有的志工也开始准备活动的邀约，活动当天还会有精美的结缘品要和大家结缘，但是我们准备的数量要非常的多，所以我们在这里也想要邀请，如果您会裁缝，家中有裁缝车，或者您是对手工艺中国结的制作有兴趣的朋友们，您愿意付出你的时间来做好事广结善缘，我们都非常欢迎您打电话来留下您的姓名还有联络电话，我们负责的师姐会和大家联络相关的细节哦，希望大家一起来共植福田。全球同声，感恩天地万物，跨越种族与疆界，人人善念共振，打造人间净土，祝福天下无灾，平安吉祥。佛诞节、母亲节、慈济日，报佛恩、父母恩、众生恩。今天的慈悲三昧水忏寄送分享要为大家准备的是烦恼一夜生。我们凡人在世间有数不清的烦恼，我们希望找到工作是钱多事少离家近，位高权重责任轻，睡觉睡到自然醒，数钱数到手抽筋，逢年过节拿奖金，别人做事我加薪，喝茶看报好开心，副业兼差新造领，但是好像这些事情永远都轮不到自己，好运永远别人比我们先拿到，所以只好一天到晚唉声叹气。其实这些烦恼都是我们的心念来的，心存善念尽是善，恶念存心恶无边。而对治这些烦恼最好的方法是什么呢？让我们一起从烦恼一夜生的寄送中来寻找答案。发界，是发界有
希望借由烦恼夜生的寄送分享，能够提醒我们，其实能够走在修行的路上，就是希望我们能够消除我们的贪嗔痴。这妙方就是惭愧、知罪与忏悔，其实也就是正言法师用现代化所说的知福、惜福、再造福。慈济的各项服务活动就是方便法门，从付出中去体会与实践。我们来听一段慈济志工赖美如的故事，听听他自己是如何在慈济中走出烦恼，找到他生命的新方向。这位慈济志工赖美如以前非常迷信，直到接触到慈济，这才发现拥有正信正念才是最重要的。像这些符都是我四处去求来的，这一张是在南投的宫求的，它可以斩妖除魔，然后可以让我好安睡。桌上各式各样的符咒都是赖美如四处求神问卜得来的，过去事事都要祈求好运，甚至还曾经烧符喝符水。生活的背景、工作压力等等，让我就是 只许成功不许失败。对，所以我会借由外力来帮助我。内心有所求的赖美如，全台宫庙几乎走透透，只要一听到哪里还有灵庙，就算是飞到国外也一定要去。我当时是信神而不信佛，所以为了让自己呢跟神是更接近，希望自己就是很神通，所以呢后来要到大陆去，到 五台山、九华山，然后花了50000块钱。有时事与愿违，要是求不到，赖美如的心更苦，于是开始自修易经学算命，也花钱购买开运商品，说是要帮自己补运气。就这样前前后后花了好几十万，直到接触慈济才由迷转悟。我要忏悔的是我的烦恼意业，因为我所有的烦恼都是因为意业而产生，让我呢贪念不断的升起，不断的去追求。破除迷信，赖美如不再执着，当初花好几万买来的聚宝盆里头不再放开运水晶，取而代之的是一张张捐款收据。不是放在财位它就会让你生意很旺，而是要自己日日行善，日日积福。聚宝盆留给我们世世代代的子孙，也希望将来他们能够走在慈济的菩萨道上。知福、惜福、再造福，赖美如把握因缘积极参与慈济事。这次水灿金藏演艺，赖美如承担妙音种子，更是利用时间带着社区菩萨一遍一遍做练习。有些师姐没有电脑啊，没有办法去看那个画面啊，那个明师姐她就制造一些 CD 啊 DVD 啊让我们带回去。美师姐她是非常有责任的，她每次有活动哦，她都勇于承担，勇于负责。把心照顾好，不让意业升起。转念后的赖美如在慈济路上要用正信正念一路走下去。所以我们也欢迎所有的听众朋友们和我们一起来参与慈济的各项活动，因为只有透过亲身的参与才能够真正的去体会。在这个星期六的下午，我们有一场非常精彩的幸福人生讲座，我们所邀请到的来宾们是上个月全美 Panda 集团 Panda Express 的经理和主管们，他们有90多位自费自驾到台湾参与了实业家生活营，真正了解慈济的精神、生命的意义。他们个个心得满满，回到美国后改变他们自己许多的观念，
也决定让自己的生命更有意义，一起参加更多服务人群的工作。星期六4月6号我们邀请到多位在洛杉矶的主管们，他们亲自来分享他们的体验，时间是下午2点半，地点是在慈济圣谷安满地联络处，地址是9620 Flares Drive El Monte， 请您把握这个难得的机会一起来参加。嘿、hey, 你看这张慈济社会教育推广中心的海报上面列了好多课程哦。哦，有哪些课程呢？有书法、国画、素描、纸雕、瓷器彩绘、瑜伽，哎，还有太极拳课耶。你不正想练拳健身吗？是啊，你不也说为了爱护地球健康养生想要多吃素食吗？你看这里也有新素食一的课程哦，可以教你做素食料理耶。对呀，我们也可以带妈妈去上好歌大家唱，弟弟爱拍照，可以去上照相技巧入门，我想我们还可以一起去上居家园艺耶。这么多的课程真是男女老少皆宜啊。嗯，那还等什么，我们马上报名参加吧。南加州八所学校慈青们将在下个星期六4月13号10点到5点在 USC 举办一场年度的联谊活动，年轻人们一起分享慈济的心得，也希望能够接引更多年轻同年龄的朋友们一起来参加，一起来拓宽自己生命的宽度还有深度。欢迎有兴趣正在大学就读的青年朋友们也一起来参加。庆祝世界地球日，10月20号慈济威明顿社区门诊中心会有一场和社区联合举办的大型社区清洁日爱地球活动，时间是上午8点到下午1点，所有来参加的志工朋友们在活动后会得到一盆免费的室内植物，还有一个环保用的饮用水壶，欢迎您一起来参加。感恩您再次收听慈济世界广播节目，每个星期六上午在空中和大家有约。我们的服务专线是909-447-8612，如果您有任何宝贵的意见，欢迎您来电指教。我们也要在这里提醒所有的朋友，在您留下您的大名还有电话的时候，麻烦您清楚地放慢速度，让我们可以清楚地记下来，然后可以很快地回复您的来电。感恩您的收听。今天的节目最后，我们要怀念一位在上个星期离我们而去的年轻师姐 Grace 陈慈顺。虽然她的生命只有短短的36年，但是从小跟着家人在慈济长大的孩子为慈济付出了许多，从慈青社的创立、音乐的创作、节目的主持还有翻译工作，只要有时间她从不缺席。更重要的是，他开朗的笑声、宽阔的心胸，深深触动每一个认识他的人。我们在这里要以他在2008年和先生优翰还有一群朋友合唱的一首慈济英文歌《在第六队相遇》献给他还有他的家人。Troubles, I don't mind. What we set in motion suits me fine. Let love guide us again this time. You're from far away. I come from Neverland. Can't find a No need to lift a hand. Searching everywhere, our memory was waiting there. From bits and pieces comes the hope of our love.